罐冷媒一定要发动引擎，开启最大风速，调最低温，然后开启 AC 键 ，AC 一定要打开。那接上 L 低压管，找到最粗的那一条，盖子有写 L， 最粗的那一条才是 L 低压管。我们直接往 L 灌进去。那开瓶器一定要卡稳，我们都有附赠开瓶器的教学，一定要看清楚，不然会漏风，一定要密合。那接上分离式的好处就是可以开关，你可以关闭，让它静止的状态，来更换下一瓶冷媒或止漏剂。更换好之后，针插下去，再打开，压力就上去了。再来